小贝出场，无人能挡。怪人索尼克来袭，哈哈，不得了了！我们的索尼克最近带着他的好兄弟们来到了我的世界啊！我们4位玩家都惊呆了，为什么呢？因为这几个人都是索尼克的忠实爱好者啊，所以呢，他们今天决定分头打造自己最爱的索尼克，然后呢跟他们一决死战，看看谁比较牛逼。说我们的高手和黑客以及上帝要造出那种进化的邪恶索尼克，哇，这可不得了了！据我所知，这个一般的索尼克实力可能不是太强，但是进化版的那可就不一样了。我们看到这个黑色的和白色的，最后这个上帝版的是金色的，哇，看上去相当的帅气。我可从来没见过这种颜色的索尼克呢，哇，真的是对今天的这个我的世界内容非常的期待呢。那我们一起来看一看吧。